桃机国门松绑，从1月11号开始执行高风险国家的落地采检，为了就是防堵变种病毒进入台湾。在国内疫情危急的时刻，行政院院长苏贞昌也特地到桃机视察，并感谢采检人员的辛苦，同时也表示6月将会是新阶段的开始。从1月11号到今天，我们机场的防疫人员分三班，夜以继日，已经筛检了14万人，非常的辛苦，非常的不简单。只要入境旅客做唾液筛检，就可以离开机场，不用再有等待 PCR 结果的时间。除了边境松绑，长途旅客完成唾液筛检之后即可离开机场，入境的居检时间是否从7+7改变成3+4，也是国人选择出国旅游所关注的另一大焦点。落地筛检，回复到之前我们用这个唾液快筛的这个部分，那至于说入境检疫的天数啦，这些相关的措施，我想陆陆续续我们想还会做一些调整，那但是这个就是由指挥中心做进一步的研议。医福会执行长王必胜最后也表示，特别从转机处的中东航线落地采检来看，阳性率从1月的 7.5% 到5月的 4.6%， 并没有特别减少的迹象，因此也可以推测世界疫情依然没有趋缓。环球卫视邱启仁、吴志恒台北采访报道。